生而为人，我很抱歉。”这是太宰治在《人间失格》中借叶藏之口发出的悲叹。一个富贵家庭出身的灵魂，为何会在世间的泥沼里越陷越深，直至丧失为人的资格？大家好，我是阿里。今天我们读《人间失格》，本书是日本作家太宰治的绝笔之作，也是他的一部半自传体小说。书中分别介绍了主人公童年、青年和壮年时代的经历，描述了他是如何一步一步丧失为人的资格的。太宰治说：“回首往昔，我的人生充斥着耻辱。”而他也在发表该作品的同年自杀身亡。那么，到底是什么原因让他这么说呢？故事的主人公叫大庭叶藏，出生于一个富贵之家。和别人想象的不同，从小就不被物质所困扰的叶藏，其实并不快乐。从幼年时代起，叶藏就体弱多病，常常卧床不起，这也造成了他常爱思索、生性敏感的性格。叶藏的家庭是一个古板的旧式家族，每天吃饭的时候，全家10来个人都会排成2列，相对而坐。由于叶藏的年纪最小，每次都会坐在那幽暗寒冷的磨席上。然而，身体的寒冷容易驱散，内心的阴霾却是难以化解。原本吃饭是一件很治愈的事情，可在他们家却并非如此。全家老小1日3餐，每天都会在规定的时间内聚集到一个阴暗的屋子里。吃饭时，所有人都板着脸，即便没有食欲，也得低着头，一声不吭地嚼着饭粒。这种场景，别说一个小孩，就是对于成人而言，也是不寒而栗的。吃饭都这样，其他的相处时刻就更不用说了。在这种刻板压抑的环境下，叶藏的内心充满着不安和恐惧。他常常从别人的口中听到自己很幸福，可他的生活真的幸福吗？在这样的家庭，确实不会为金钱所困扰，但同样也失去了一个家庭该有的快乐与温情。年幼的叶藏内心常常也充满了疑惑，他想不通为什么家里的氛围会是这样。为什么自己明明生活得如同地狱，别人还说自己幸福呢？甚至他对吃饭这件事都产生了抵制，可其他人却恐吓说人不吃饭就会饿死。这些东西，叶藏越想越困惑，越想越想不通。最后他把问题放在了自己身上，难道说只有自己与众不同？这种错误的想法虽然回答了他的疑惑，但却留下了一个新的问题。那么，异于常人的自己该如何跟大众相处呢？因为没有共同语言，叶藏不知道该怎么与他人交流，可他又无法忍受那种严肃尴尬的氛围。于是，他决定把自己的忧郁和敏感封存起来，伪装成一个经常逗大家开心的小淘气。他经常故意做出一些滑稽的动作，让别人开怀大笑。这种迎合讨好的行为，更让他不敢拒绝他人。他害怕彼此的关系会因此冷淡，就连父亲问他喜欢要什么礼物，他也不敢说，因为他不知道什么东西能让自己快乐。于是他只能偷偷地写下武士面具，那是父亲想要送他的礼物。长此以往，对讨厌的事不能说讨厌，而对喜欢的也是战战兢兢，如同行窃一般。这样的性格让他极度痛苦地活着，以至于年幼时期的他，在遭到男佣和女佣侵犯后，也不敢向父亲控诉他们丑恶的罪行，因为他从未说过真话，也不确定父母会不会站在自己这一边。于是，尽管十分恐惧，但他还是装作一副什么都没发生的样子，继续扮演那个滑稽可笑的小丑模样。随着慢慢长大，叶藏也上了中学。然而，一个新的问题也出现了。虽然他的表演越来越娴熟，老师同学也经常轰然大笑，可表演并非事实，终究会有被看穿的那天。小的时候，就算别人看穿他的行为，也会认为那是一种无知的天真。长大后，这个条件自然就消失了，但叶藏并没有察觉到，因为他认为自己还没有失败过。可正当他还在为彻底掩饰了自己的真实面目而暗自庆幸时，一个同学却轻易看穿了他的把戏。那天在上体操课，大家都在进行单杠练习，而叶藏故作正经地策划了一场失败的练习。他朝着单杠纵身一跃，就像是跳远那样向前猛扑过去，结果一屁股摔在了沙地上，引得众人捧腹大笑。可同学竹一却悄悄地来到他的背后，轻声地说：“你是故意的吧？”短短几个字，
却如同雷击一般，让叶藏几乎变得疯狂起来。从那以后，他每天的生活又回到了不安与恐惧之中。尽管他表面上依旧扮演着可悲的滑稽角色来博取众人一笑，可他知道这一切都已被竹衣识破真相。他时时刻刻都担心竹衣会把他的秘密公布于众。为了改变这种状况，他对竹衣几乎是谄媚的友好，想尽一切办法让他相信自己的搞笑并不是刻意为之的伎俩。后来他还三番五次邀请竹衣来自己寄宿的亲戚家做客，两人也渐渐成为了密友。有一次，竹衣给了叶藏一幅自画像，可上面画的却是妖怪，那是画家们把自己内心的臆想画了出来。这一瞬间便给了叶藏灵感，他觉得自己似乎找到了同伴。叶藏从小就喜欢画画，他也想把真实的自己画出来，可他画的却是一幅异常阴郁的自画像。画好后，叶藏自己都被吓了一跳，原来这才是隐藏在内心深处真正的自己。表面上十分开朗，常引人们欢笑，可他的内心却是充满了阴郁。为了怕别人知道自己的真面目，他只敢把画拿给竹衣看，可却意外地受到了竹衣的称赞。竹衣对他说：“你肯定会成为一个了不起的画家，也肯定会被女人所迷恋。”后来中学毕业后，叶藏本来想进美术学校，但父亲对他说要让他上高中，以便将来做官从政。而在业余时间，叶藏便报名去画署里学习素描。在这里，他结识了大自己6岁的枯木正雄。枯木是一个小混混，最开始叶藏是看不起他，并不愿与他为伍，但在与他结伴而行的过程中，叶藏逐渐被其影响，并走向堕落。枯木带叶藏见到了不同于往常的人间烟火，他带叶藏坐电车、逛夜市、泡酒吧，而叶藏也因此发现了酒、香烟和妓女这3样东西，竟然可以暂时让人忘掉恐惧。很快，在这种花天酒地的生活下，叶藏的经济上也陷入了窘境。虽然他们家有钱，可一切都必须从每个月的定额汇款中开销。但渐渐的，他的汇款在2、3天内便花得精光，并在枯木的教唆下，开始频繁地出入于当铺，也开始用谎言催促家人寄钱。在这样的长久生活下，叶藏的命运已经发生了重大改变。虽然叶藏内心依旧对人类的自信和暴力深感疑惑、恐惧和苦恼，但表面上他已无需再借助枯木的向导，自己也可以一个人去乘坐电车，去歌舞伎剧场，亦或是光顾酒吧了。一次，叶藏认识了酒吧的女接待长子。长子是个已婚之妇，她的丈夫因诈骗关进了监狱，而长子寂寞的内心和叶藏阴郁的内心恰到好处地交融在一起。与长子度过的一夜，被叶藏称之为解放的幸福之夜。在2人的相处过程中，叶藏得到了心灵上的放松，他不必再扮演浅薄无知、善于伪善的滑稽角色。之后，叶藏和长子2人都因为厌倦了生活，所以便相约跳海。可没想到，事后叶藏被人救起，一起自杀的长子却离开了人世。议员的高中生儿子和已婚女人一起殉情自杀，劲爆消息很快就上了重大报刊。一个亲戚为此还专程从故乡赶来，处理种种后事，并告诉他，他的父亲和家人因此都勃然大怒，很可能就此与他断绝关系。最后，由于影响恶劣，叶藏被学校开除，并被断绝了与老家之间的所有联系。因为有自杀嫌疑，他被家人安排住在一个外号叫比目鱼的店铺里，严加看管。在那里，他既不能喝酒，也不能抽烟，只能从早到晚蛰伏在2楼3铺席房间的被褥里，翻翻旧杂志，过着傻瓜一样的生活，连自杀的力气也被消失殆尽。曾经他还是富家大少，比目鱼对他百般殷勤，现在他被家族冷落，比目鱼却判若两人的对他不苟言笑。这也给叶藏又生动地上了一课，什么叫翻脸不认人。而叶藏在搬进那里后，也丧失了逗笑的欲望。渐渐的，他开始怀念起枯木和那些四处游荡的自由时光。于是有一天，他偷偷地逃跑了。